现在我们用砂纸打磨画面，这样可以让画面看起来的颜色过渡的比较自然。别担忧还要再过多久才能过你想要的生活，把明天的烦恼。现在是第二幅画了，然后我们把画面分染，现在画面的颜色还是比较突出，然后分染的效果也不是特别好，一会儿我们还是要会用砂纸或者用水把这个颜色给它冲洗一遍。用水或是砂纸打磨的话，这样画面会过渡的比较自然。未来走一步看一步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没有翻不了的山坡，没有过不去的河。别人的看着总是好的，自己的又怕哪天搞丢了。把明天的烦恼交给明天，今天别想了。别担忧还要再过多久才能过。注意画面花瓣的着色，后面的花瓣呢遮挡关系，后面的花瓣它的颜色比较深一点，而前边的花瓣颜色比较浅一点。别再问你多久，未来有谁说的准呢？把明天的烦恼交给。现在大家也看到了，这个画显得比较脏，而且颜色也比较突出，过渡的不是很自然。